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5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天下妇女心》，胡枫饰演魏高峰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郑碧影、麦基。二《好姐卖粉果》，胡枫饰演余兆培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谭兰卿、邓继尘、余明。三《罪人》，上集胡枫饰演赖祖昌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张英、李香琴、黄曼妮、吕琪。四《行政乌龙运》，胡枫饰演钟实人，同剧合演的有林燕、文兰、郑慧心、郑君绵。五《冷梅情泪》，胡枫饰演梁树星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、邓碧云、林凤。六《双十年华》，胡枫饰演何志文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李香琴、麦基、罗兰、乐公。七《月光光》，胡枫饰演陈玉婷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梁醒波、冯素波、冯宝宝。八《情海金枝》，胡枫饰演周天伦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黄曼妮、郑君绵、李香琴。九《好好运》，胡枫饰演林振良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梁醒波、罗兰、余明。十《恩义难忘》，胡枫饰演司徒浩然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欧家慧、林娇。十一《诗礼全家》，上集胡枫饰演江子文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欧家慧、林凤、李香琴。十二《平嫂》，上集胡枫饰演叶伟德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江凤、江一凡、林凤。十三《三姑嫂》，上集胡枫分析符铭中符志聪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邓碧云、林凤。十四《一帆风顺》，胡枫饰演罗淑瑶，同剧合演的有贺兰、谭兰卿、邓继尘、李香琴、郑君绵。十五《人鬼恩仇》，胡枫饰演孙少忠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罗艳卿、黄曼妮。十六《红男绿女》，胡枫饰演洪国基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麦基、李红、张青。十七《胡桃大侦探》，胡枫饰演周维贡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梁醒波、谭善红、余明、高老全。十八《No 世界要醒目》，胡枫饰演何业生，同剧合演的有丁浩、楚刚、郑碧影、郑君绵。十九《大四喜》，胡枫饰演陆志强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李香琴、麦基、冯宝宝。二十《百子千孙》，胡枫饰演文伟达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邓碧云、谭兰卿、李香琴。二十一《天方情未了》，胡枫饰演金城祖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南红、李青、容小义。二十二《精生瓜》，胡枫饰演祝寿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李香琴、谭兰卿、邓继尘。二十三《结发情》，胡枫饰演黄玉和，同剧合演的有尹芳玲、姜中平、余明。二十四《青山依旧夕阳红》，胡枫饰演江子文，同剧合演的有欧家慧、李香琴、关海山、吴楚凡。二十五《平嫂》，下集胡枫饰演叶伟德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江凤、江一凡、林凤。二十六《三姑嫂》，下集胡枫分析符铭中符志聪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邓碧云、林凤。二十七《神枪小霸王》，胡枫饰演何远，同剧合演的有郑碧影、冯宝宝、梁醒波。二十八
太太日记》，胡枫饰演江家辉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梅恩、李香琴。29《南北铁嘴鸡》，胡枫饰演万家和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岳伦、于素秋。30《罪人》下集，胡枫饰演赖祖昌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张英、李香琴、黄曼妮、吕琪。好，胡枫嘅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